日本首富请同学吃饼干，却在里面放了9981粒盐，只为让他们口渴，从而显摆自己辛勤的高端厨师。而这个厨师的来历相当炸裂，曾在世界排名前10的餐厅当过主厨，不仅上得了厨房下得了厅堂，就连调配果汁也是世界一流。本着妹子优先原则，主厨决定为静香调配一杯纯洁的饮料，让她喝上一口就犹如身临自然气息的海边。虽然果汁得到了众人的好评，可大雄向来打的就是一个反差萌。明明果汁让他爽到仿佛来了第二春，但他还是悍跳表示自家的厨子更优秀。这个口嗨可愁坏了小多拉，毕竟他俩这俩吃货完全不懂厨艺。看着大雄的鼻涕都飞流直下3000尺了，小多拉只好拿出一张白嫖厨子的宣传单。于是两人二话不说直接下单，就等到了一个身高足有30厘米的大高个儿。厨子表示自己是个全能选手，从上头水到饭后甜点就没有自己不会的。于是大雄两人决定试菜，让厨师做点清淡的饭前甜点。只见厨师掏出菜单精心分析后，决定送给两人一份适合泡妞的铜锣烧大餐。可当他俩吃了一口后，却没尝出任何味道，这才发现铜锣烧里没有馅，这就好比鱼丸粗面没有鱼丸。两人顿时觉得这个厨师是个二手货，于是想再试试他调配的果汁。只见厨师再次掏出菜谱，一顿分析后，要送给他俩一份充满田园气息的果汁。可当两人喝了一口后，却发现这就是地摊货。于是厨子打穿房顶，让他们幻想来自田园的微风。就在这时，小夫打来电话要上门厨师对决，死要面子的大雄只能拜托这个二手厨师。于是厨师掏出菜单再次王炸，决定要送给他俩一份户外牛肉大餐。他带着两人来到商业街，掏出2份没有馅的夹馍，接着把他们带到烤肉店的排气孔，让他们边闻着二手烟边吃夹馍。这种搭配估计多吃几次都得原地升天。就在此时，小夫带着战队前来斗厨艺，还首先亮出了自家厨师的菜谱。厨师每说一道菜，众人的嘴角就流出一点口水。看着小夫自信的样子，大雄也觉得自己输定了。岂料30厘米的大高个儿竟掏出菜单，要送给他们一份宝藏级的午餐，说着便把他们带到了森林中。接着也不问小多拉愿不愿意，就借走了任意门，带他们来到了亚马逊大草原，还不断用嘴炮输出着究极料理的美味，成功拿捏了一众吃货的心理。接着他们又来到撒哈拉大沙漠，在足有50度的沙漠上行走，闻着自身散发出的烤肉味。最后他们来到了珠穆朗玛峰的峭壁，需要徒手攀爬到山顶。岂料大雄脚下一滑，要不是小夫伸出援手，大雄估计就要原地升天了。在众人合力拉扯下，大雄重新燃起斗志，最终全员平安登顶。而峰顶的壮观，即便是在优美的句子也无法形容。就在这时，厨师终于端上了今天的午餐。可当他掀开盖子时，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这不就是白水加饭团吗？大雄本以为这波厨艺比拼，自己输的裤衩都不剩了，却没想到朴素的食材却让朋友们相当满足。掰开饭团的那一刻，仿佛自己与材料融为一体。看着朋友们纷纷给出了5星好评，大雄也试着品尝了起来，顿时好吃到口水从眼角流了出来。直到这时，他们才明白世间最好的调味料就是饥饿，而小夫也肯定了厨师的实力。就在这时，大雄想喝点热茶，于是厨师再次掏出奇葩菜单，把他们带到了南极。毕竟极度寒冷下的一口热茶就相当于速效救心丸，可大雄的体质估计活不到喝茶了。